15年的途胜啊，行驶了10万公里。这听到启动那一瞬间，哐一下子，哎，声就出来了，可以听到哗啦啦啦啦啦啦啦响，比大众那个羊叫声啊还明显。加油看看。好，可以看到热气回来的碎沫子一下子就传出来了。这个问题应该是干式双离合的离合器磨坏了，把双指飞轮给打碎了。双指飞轮在里面咔啦咔啦来回弹射。我们拆下来看一下，变速箱抬下来，非洲做饭的人；离合器薅出来，分离轴承拿下来，车叉一会儿拆下来。可以看到这个离合器啊，这个离合器的爪子已经被磨没了，磨出了很深一条沟。主要是这个飞轮盘啊，它卡死了。可以看一下子，这中间这个双指飞轮它已经烧紫了，都退火了，完全卡住了，我用手掰不动。这个就是正常损坏的啊，会有一个很大的摆动量间隙。等到它里面完全碎了之后，已经摆到头了，就直接卡死在里面。太难了。离合器也磨损了，一起换掉。经过我们仔细的分析啊，可以看到这里分离轴承架子这个爪子已经完全卡子碎掉了。卡子碎掉之后，这分离轴承在里面连转，把这里都磨坏掉了。连转之后，它偏心就把这里磨坏了，明显看着它不平。康桑米达点个赞呗。